小姐姐，我这个手机之前维修过好几次，今天中午正在打电话，突然不开机了，麻烦你帮我看一下，还能不能修好吧？好的。打开之后可以看到里边螺丝、铁片都没有装，主板修的还算是比较严重的。大电测试漏电1000多毫安。使用我们的松香大法找出发财小电容。通过松香大法，最终确定是这个电容损坏，取下这颗电容。开机电流恢复正常，装机测试。手机完美修复。美女，手机就帮你修好了，关注我，手机。